这里真的很适合踏春啊！今天我们来东海观音寺，就在海边，过了这个海堤，对面就是大海，感受一下大上海的早高峰。这是徐家汇地铁站啊。我们今天来东海观音寺，看到宝塔和大风车，这是它的山门殿。哟，感觉好危险的样子。这边真的是到了海滩了啊，没有滩，感受不到大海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大风车，上面是格美萨啊，西班牙的一家新能源公司啊，主要是做风力发电。我以前的老本行。这是些啥呀？有没有看到那尊观音像？那是一尊观音像啊。那边是个游乐园啊，还有摩天轮。山门殿，大肚弥勒、韦陀菩萨洗手礼佛，心安自在。进入山门，你可以看到一尊观音像。现在拍过去是逆光，这个佛光刚好在上面。这边是香烛殿，这是在青淤吗？青淤改造啊！东海观音寺两边四大天王啊，这就相当于它的天王殿了。对面一口大钟，四大天王石雕像。看这个楹联啊，涛声钟声菩提声，声声正觉，天色海色世间色，色色皆空。哼哈二将啊，密技金刚，哈将、哼将。这边的楹联啊，上善若水，涓涓细流归大海，具足功德。人生如梦，日日红钟，醒迷途，同登联邦。据说每天太阳升起的时候，寺院里的僧人会同步敲钟108下，为众生祈福。这个大钟上是一些信众的名字啊。这里的主大殿圆通宝殿，因为是观音大师的道场嘛，左右两边是文殊殿和普贤殿。可爱的小沙弥，普贤殿，普贤菩萨，圆通宝殿，千手观音，太殊胜了。左右两边是32观音应身像，西方三圣。32观音应身像下面是33观音。33观音并非是画现的各种形象，而是观音菩萨本身的不同形貌，只是以姿态、场景与所持法器来区别。文殊殿，你在干嘛，小白？在晒太阳啊！发现了一只大白。呦！挺配合的。继续晒太阳吧你。这也是2棵百年枣树啊。若人散乱心，入于塔庙中，一称南无佛，皆共成佛道。观音宝塔，般若。宝塔的一层供奉了一尊观音像，应该是乌木观音啊，塔是不给上去。上面那个藻井很漂亮。这个门不常开啊。刚才开了一会儿又关了。大吉祥，觉醒大和尚。这个角度啊，可以观瞻观音大师佛塔。福如东海，这也是觉醒大和尚的字啊。
东海观音寺，相传始建于元末明初，初建时寺庙位于海边，室内供奉观音像。据传说啊，这尊观音像是被一位巫氏渔民从海中捞起，后来送到了东海观音寺。东海观音寺的由来充满着神秘感和传奇色彩啊，这个就跟普陀山不肯去观音啊一模一样的故事。就是这尊不肯去日本的观音像，供奉在普陀山之后啊，观音菩萨却心有所念，选择了一海之隔，崇尚敬奉贤人的凤翔海湾作为自己的安身之处，为一方百姓普度众生。当时正在捕鱼虾的渔民啊，看见观音大士从海天佛国的普陀山方向徐徐渡来啊，十分惊喜。他们虔诚的跪拜，将观音请进海塘内，供奉在一位巫姓渔民家中。这个消息很快就传开了，方圆百里的渔民陆续赶来，一起烧香叩拜，表达了他们对观音菩萨的崇敬和感激之情。后来百姓齐心协力，建造了这座东海观音寺，成为了一方香火鼎盛的佛教道场。东海之滨观音寺，渔民拜谒传神迹，观音大士来降赐，香火不断，人人知。感恩亭，这里边有一尊净瓶观音像，这是一块古碑吗？这里的水都抽干了，之前水是满的，可以看到塔和那边啊大风车的倒影。这是水晶观音堂，里边供奉了一尊水晶观音像，是这座寺院的镇寺之宝，平时不对外开放。这座慈惠莲寺啊，也是关着的。花池，丛里种的都是莲花，有水的话就很美，到夏天应该更美。这里应该是净土宗道场吧。很多人问我为什么总喜欢去寺院。来寺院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因缘，有人喜欢听梵音清远，有人喜欢观佛像庄严，有人喜欢听讲经诵念，有人喜欢看花开香燃，有人只是来供养祈愿。只要是能够欢喜安然，何尝不是修行在人间。如果是乘公共交通过来啊，就在这里5号线啊，奉贤新城地铁站，然后换公交海沈线到这个终点站海湾站。这边是相反的方向，我这是回去的方向。下了公交就可以看到观音寺的观音宝塔了，走过去几分钟吧。